哥伦比亚买房，投资移民不慌。老实说，我只想到咖啡跟帮派。移民哥伦比亚真的能不慌吗？其实已经有不少人用脚投票，通过买房合法拿到移民签证了。Hola，大家好，我是 J， 我是 KK。先别被新闻吓跑，今天来深入研究哥伦比亚的情况。投资买房移民拿永居，这条路到底行不行呢 ？Vamos。好了啦，我们直接入正题，到底要怎么靠买房移民哥伦比亚呢？关键就是符合投资者签证的要求。简单来说，就是买一间达到官方金额标准的房子。听说哥伦比亚的签证分类跟咖啡豆一样多，这个投资签证真的能走到永久居留吗？没错，哥伦比亚的签证主要分3种，分别是访客类别 V 签证，比如数位游牧签证、学生签证，还有很热门的被动收入签证，都是属于这个类型。看来那些常见的移民路径，比如读书移民，在哥伦比亚就行不通哦。对呀，V 签证主要是短期体验当地生活，并不能累积通往永久居留的居住时间。看来 V 是表示游客的意思嘛？那么 M 签证是代表移民吗？聪明，比如退休签证，还有今天讲的投资者签证，都是属于移民类型的签证。幸好搞清楚了，不然办错签证可就拿不到永居咯。还有一个表示永久居留权的 R 签证，那要怎么从 M 签证走到 R 签证呢？只有 M 签证5年后就可以申请，当拿到 R 签证就表示可以无限期居住在哥伦比亚了。所以 V 就是体验版， M 就是临时会员， R 签证才是真正会员哦。可以这么理解，就是说走通哥伦比亚的永久居留权路径大概要5年。那对初来乍到的移民人士，要如何开始投资才不会感觉那么慌呢？毕竟新闻上都说这里很乱啊。最简单的方法当然是投资到主要的大城市，比如波哥大、麦德林。这里有相对安全的区域可以选择，只要投资金额达到要求，就可以到移民局申请签证了。老老实实，门槛要多少呢？目前规定是投资房地产的金额至少是350倍月薪标准，按照今年的数字140万披索计算，大概是5个亿吧。开玩笑吧，一个小目标都不够，还要5个？其实换算回美元大概是12万了。那听起来不算过分，那是不是只要带着钱过去买个房就搞定呢？没那么简单。第一步，钱一定要合法汇入哥伦比亚，也就是通过银行转账了，并且到哥伦比亚的央行登记，才被当作合法投资哦。所以在这边就不像在阿根廷那样当面点现金交易的样子咯。当面数钱固然是开心，但很容易会变成洗钱哦，千万不要这样做。除此之外，还要进行房产登记，证明产权完全属于该申请人。等等，那如果是夫妻双方一起申请房产登记2个人的名字可以吗？最保险的做法是只登记在主申请人名下。如果登记为共同持有，可能就不符合完全属于申请人的规定了，可能会导致拒签哦。哥伦比亚的移民路真是走单不走双啊！那么家人要怎么申请呢？只要是主申请人的配偶、永久伴侣以及25岁以下且经济上依赖主申请人的子女，就可以申请受益人签证。那这也算移民签证吗？是的，而且同样可以计算永久居留的居住时间，但有个小限制了，就是不能在当地工作。申请下来的签证有效期多长呢？ M 签证最长给3年，到期可以续签，只要房子还在，条件符合。可是有个问题，因为投资门槛是跟最低工资挂钩。如果我现在以12万美金买了个房产，3年后去续签，房产还是12万美元，但最低工资上涨到14万美元，这样还能续签吗？虽然没有白纸黑字的条文，现在移民局的实务做法是，假定房价随时间上涨，所以只要房子还在，没有转手，通常不会卡你。算是个潜规则吧。看来哥伦比亚政府比房产中介还乐观诶，这心态跟那个利害国有点相似啊。
嘿，说起来也是了，不过这并非100%的保证，必要时记得寻求专业人士的协助哦。那从移民签证到获得永久居留权期间，有什么居住要求呢？在 M 签证期间，不能连续离开哥伦比亚超过180天。换句话说，只要每6个月入境一次咯。聪明，当获得 R 签证居留权之后，只要每2年入境一次就行了。不过，哥伦比亚的居留权看起来没有永久的字眼，这个签证真的是真永久居留吗？是的，在法律意义上是的，不过每5年需要更新一次，这主要是为了更新个人资料，而不是重新申请，类似于让政府知道你还健在。那我懂了，这跟我们每10年换一次身份证是差不多意思嘛。总的来说，投资移民哥伦比亚的路径就是在大城市投资买房，然后去移民局申请 M 签证，之后撑满5年，在此期间可以在哥伦比亚居住，或者每半年回来一次，5年期满就可以申请 R 签证，永久居留就到手了。那有机会拿到小本本吗？就是哥伦比亚的护照。从第一步投资买房到最后入籍，大概是10年左右吧。因为入职的必要条件是获得永久居留，也就是 R 签证后连续居住5年，当然还会考验你的西班牙文哦。要10年入籍真的是比肩欧洲国家呀，但至少能拿到小本本。对于哥伦比亚这条投资移民的路径有什么看法呢？欢迎留言讨论分享，有任何错漏也请多多指教。哥伦比亚的咖啡可是驰名世界，但讲到移民嘛，大家最关心的问题还是哥伦比亚到底危不危险呢？或者这样说，暴力犯罪的情况不像拍电影那样疯狂，最近10年有改善的趋势，但整体数字仍然高于世界平均水平。估计不像 Netflix 影集那样穿上防弹衣上街吧，不如来点实例说明，让大家不会那么慌吧。先以首都波哥大来说吧，按照智库 Pro Bogota 做的地方综合安全指数，2024年表现最好的3个区域得分都在5.7分以上，这些地方公共照明、警力覆盖率和社区安全感指数都高于平均水平。所以在买房之前，不是一句哥伦比亚很危险，波哥大安全吗就能讲完，而是要问在哪个街区。没错，比如在波哥大的北边，这里有较多的中产移民人士，感觉安全性会比较高，安保也比较好。如果是南边的一些区域，治安压力可能就比较大了。这跟我们的所在地厄瓜多有点相似，买房一定要看整个社区环境才行啊。再来看麦德林，以前听到的都是毒枭的江湖传闻，但其实麦德林在过去20年犯罪率已经下降了一大半，开始从过去帮派横行的时期走出来，特别是外籍人士常选的区域，有比较多私人保全，也会看到有警察巡逻。邻里的状况也很重要啊，想要住下来不慌，买房之前一定要好好留意哦。总的来说，要看几个方面了。第一，先看这个城市的整体趋势，犯罪是上升还是下降。第二，再看各方面的公开报告数据，这些都有参考指标。最后实地调查，亲自走一走，白天晚上都去观察观察，甚至问问街坊邻里。对呀，有时候聊天比看数据更直接，当地人怎么看待，往往最真实。不过这些都只是参考了，最后还是要靠自己做好功课哦。买房拿签证，再喝杯哥伦比亚咖啡固然是好，但如果变成了税务居民，那就不太好了吧？这是个好问题，确实如此。哥伦比亚采取全球所得课税制度，一旦被认为是税务居民，就会坠入税网了。那这个网有什么标准呢？标准很直接，在任意的356天内，在哥伦比亚停留超过183天，无论是连续或者累计，都会被视为税务居民。那税率会不会高得让人惊慌呢？个人所得税采取累进制度，如果年收入达到16000美元左右，就需要申报了。收入越高，税率也就越高。$16,000以下的收入可以免税，不多不少吧？如果超过了一点点，比如2万美元收入，要缴多少税呢？
那么前面16000的部分是可以免税，之后按照19%计算，如果再高的话，就会达到28%、33%、35%，最高税率在39%。这样算就比较清楚了。那有没有更多的税收优惠呢？其实有些收入类型是可以部分免税，例如在薪资收入中有25%是可以免税，而养老金也有部分免税的优惠哦。但免税的金额应该是有上限的吧？当然会有了，每年上限大约为$9000左右。如果有租金、股息等等其他收入，也会合并计算。还好啦，比想象中没那么慌。那在日常生活方面的消费税又多少呢？哥伦比亚的消费税是19%，但基础食品、医疗都是免税。既然要投资买房嘛，当然了解一下房产税，这关系到持有成本。对啊，房产税是由地方政府按年度征收了，通常大约在房产估价的0.5%到1.5%之间，具体要看房屋所在的地区。如果是市中心地带或者别墅大宅，会不会比较高呢？是的，不过有些城市很贴心，提前交税还能打折，例如波哥大就有10%左右的折扣了。缴税还能打折，挺佛心呐。总之就是停留时间超过183天就被视为税务居民。如果不想被全球征税，大家应该知道怎么做了吧？无论移民去哪里，有需要的话都可以寻求专业人士的协助哦。还有做好移民功课才不会慌啊！继续来看看这支影片，说不定能找到你的移民路径。想了解更多移民资讯，记得按赞订阅，这样就不会错过最新影片。感谢你看到最后，我们下支影片再见，超超。拜拜。